我叫张天卫，今年83岁了。我是陕西省非物质文化遗产传张氏风筝传承人，也是陕西省一级工艺美术大师。我是从10岁大概就开始做风筝，我关键是受我父亲影响，就喜欢风筝，做动态风筝。是从86年参加全国第一届潍坊这个第一届风筝邀请赛时候，从那以后开始做这个动态风筝，一般不做重复的东西，我喜欢创新。最近刚好做了这个《西游记》的这个系列的这个4个动态风筝，我的风筝好多风都在老外收藏了。